听到负资产，香港业主都怕怕。近月楼市持续向下，拖累今年第一季负资产宗数激增14倍。金管局公布今年第一季负资产宗数达到1432宗，较旧年第四季的95宗大幅增加14倍，涉及金额亦都增加超过10倍，去到49.19亿港元。金管局发言人话，负资产个案增加是因为楼价在今年的第一季继续调整，这些个案大部分是高成数按揭贷款，包括涉及按揭保险的贷款和银行职员的住屋按揭贷款。又说情况不算严重，当局会密切监察市场发展。京乐按揭转介首席经济分析师刘圆圆话，截至今年三月，楼价已经较去年八月高位累积跌12.2%，预期负资产宗数将会随楼价调整而进一步增加。浸大财务及决策系副教授麦瑞才话，下批负资产的高危人士应该是属于选用高达90%按揭的私楼业主，例如是选用发展商和财务公司合作提高的高成数按揭。ONTV 东网电视财经新闻。